已经到了，现在把它打开来装起来。这个拿锤砸一下，来拿个锤来砸一下。现在这个桌面已经装好了，这个位置几乎是正好的，长度是2米，宽度是0.8米。现在把防静电的桌垫给铺上。看一下，这个55寸大电视，你看放在上面，现在是绰绰有余，再也不怕修这种大屏幕的彩电了。要不然每次在外面那间房子修，然后再拿点其他东西来修，就没地方放了。这地方你可以修一些不急的东西了，然后放在这里慢慢搞。然后有的时候小孩在这里写作业也是可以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录到这了，喜欢我的朋友请给我